和曼波会有什么样的进化？我们一起 To be continued。 大家或许经常在各种搞笑整活博主那边看到这样的活儿，一个很明显要出事的瞬间，画面变色，一个箭头指出来 To be continued。 比如这样。笑点解析在尴尬瞬间即将开始的时候插入未完待续，达成了一种令人忍俊不禁的笑点。而这个的出处那就是啾啾的奇妙冒险，这本来就是一个很正常的未完待续，但意外的很有节目效果，所以搞得非常出圈。我相信看动画的观众哪怕没看过啾啾也肯定都知道，不可能没有人不知道。如果不知道，那我知。笑点解析，笑点解析。哇！金色传说，这两个音效分别来自魔兽世界和炉石传说。这个哇，金色传说